那接着呢，我们就带来这段精彩的开场演出，这是我们新桃苗杨克南湖乐团，我们掌声欢迎，谢谢。新桃苗杨克南湖乐团成立在民国101年。持续的呢，来推广有益身心的南湖乐曲，包括了许多的南湖乐曲以及我们客家的传统歌谣。那么也希望呢，透过南湖的一个展演演绎呢，让大家呢来深刻的认识我们的客家文化哦。我们用热情的掌声来欢迎新桃苗杨克南湖乐团。